因为其实啊，夏天是一整年当中阳气最旺的时候，秋天的时候燥嘛，很干燥。那我没有镜头哎。等一下，等一下，回头。你的背部蛮有戏的。然后冬天的话是寒，然后春天的时候其实就湿气，因为梅雨季节，所以冬天跟春天是寒湿之节。那夏天的时候，如果可以，你就是先脱光，好，擦防晒乳，好，趴在沙滩上，对，然后请老公或是自己按压我们小腿的沉香穴，过去一点，一定要脱光啊。为什么一定要晒太阳光呢？对，因为其实我们的膀胱经刚刚讲，就是从我们的眼头这边由我们的眼头往上，经过我们的头的两侧、脊椎各两条这样往下，最好都不要有任何的衣物去挡住它，让它的阳气循环可以一直一直往下，然后我们就可以适时的刺激一个中继站。中继站，来，我们垫脚尖，嘿，好，这个是不是一个山的终点？好，放轻松，好，放下来，这样子按。按36下，一。哦，那哎、欸，那个穴是大穴道啊，是大穴道，那個、它是排湿气。按摩每次按到那里痛爆了，那个。所以我会请他要趴着，因为他站着的时候是用力的，其实没有办法按到穴，因为、所以才要在沙滩上。对，所以才要趴着，然后请可能就是别人帮你按这个穴位。哦，其实穿衣服也可以啦，对。那哎、欸，但是就是你不要就是把它宽松一点的啦。你不要把它整个都挡住，不要压迫东压迫。对，你可以用个浴巾嘛，然后就是起来的时候再把它包起来，这样子最好是真的整个背晒到阳光。36下，对，36下，用力按，两脚轮流，对，就最好是两脚一起按，就忍不住36下。今天之后会不会常在阳台上看到很多人？人在。那同时我问题哦，就是像我这边有准备这个，你看，美腿袜，对。哦、很多少女都有这个美腿袜，了解了解，少女，所以你有发现，你有发现你穿美腿袜的时候下肢比较不会水肿嘛，对不对？对，因为它是把它束住，有点像是你运动之后你的肌肉比较有力，因为刚刚那个承山穴就是我们的就是二头肌它的这个交汇的地方，所以如果肌肉比较有力的话，它其实循环水分的效果会比较好，要多做一些动作运动啦，好不好？那 Kimiko 老师都不需要靠这个，真的，教教我们吧，拜托让我来，对啊。受不了了，太汪水肿。对，就今天要教三个动作。我来做三个动作。对，排水肿。排水肿。来，因为如果女生想要有效的消除你的下肢水肿的话呢，要从你的骨盆附近的肌肉伸展为主。所以第一个呢，找家里的椅子，然后是不可以有轮子的哦。好。然后两只脚轻轻的，对，有轮子难度有点高。对，然后两只脚的脚踝呢，轻轻的夹住椅子的两边，来，然后两个动作呢，现在把你的重心往前，感觉好像这也会生第四个哎，好，停在这个位置，然后可以的话呢，把你的手肘轻轻的放在你的椅背上，然后注意哦，重点是两只脚一定要用力的伸直，然后让你的重心微微的往后推出去。有没有感觉到你的脚踝？这有拉筋的感觉。后侧，对，都有被充分的伸展的感觉。背部都伸展了。对，然后有两个重点，第一个呢是不能突然的上下哦，所以你的速度一定要慢。然后两只脚的膝盖一定要用力的打直，然后停在这边，直到你的身体有酸酸、微酸、软软的感觉。老师第一秒就酸的时候。对啊，我也是。你继续走好了，哎，停在这里哦。然后酸的地方要自我检查一下，一定是从你的臀部下缘，经过你的脚膝盖后侧到你的脚踝，所以整只脚都要微微的酸软的感觉。好，手掌心撑住椅背，慢慢的把自己推回来。这样子有没有觉得两只脚突然有瞬间消肿的感觉？有哎，血液都流出来，瞬间哈，对，然后身体又热起来的感觉。所以呢，这个动作每一天都可以做一次呢，我建议会大家是做8组。好，8组。对，那如果是久坐办公室的女生的话呢，我们就做第二个动作喽。第二个动作，因为我们久坐的时候小腿会很酸，所以呢，我们就把左脚踩在椅子上。然后把胸口先把重量先放在你的膝盖上，双手用力的伸直，所以两只手重量就用力的扳住椅背。好，慢慢的看着张艾雅有没有又在注意哦，帮我注意不要拍他。好，两只脚注意了，重心往后的同时呢，
手臂就是打直，然后感觉你的前脚弯曲的那只脚把椅子踩出去的感觉。哦，所以是椅子不可以离开地板哦。对啊，上面椅子会离开。我有时候会这样。对啊，太用力就是。角度不对。如果你的椅子会离开地板，表示你的重心太偏后了，所以可以让你的背部再往上拱起来一点点，然后脖子一定要软软的垂下来，晨曦的手要打直哦。所以譬如说像柔软度比较好的朋友，还可以把手往椅背下方抓下来一点，有两个选择。对，像艾雅的柔软度其实是好的，她现在就做一个忠于标准的姿势，然后不要抬头，一样停在这个位置，然后每一次最多就是不可以超过8组，然后好，慢慢的把自己贴着椅子，把你的双手慢慢的推回来，然后两只手推前脚，弯曲那只脚的膝盖，把自己慢慢的不要翘屁股。对呀，我不知道为什么。哎，我一直把你心里面那首舞曲拿掉吗？我觉得他肿了一些，是因为很容易被我们打肿。他一直有一种尾椎可以放下来吗？对，然后慢慢的再换脚进行，所以可以一只脚做4次，就可以很有效的消除你的下半身的肿胀感。哦，哎，都很温和的动作，啊、还不错。一定要慢，还可以慢慢的释压。嗯，好，所以两个动作。对，还有吗？再来咯，再来，再来就更舒服，坐着就好了。坐着，好，坐着舒服。我就不让你坐着，你还可以这样。时候呢，记住了，我们有东西靠，就靠昌明哥。对，他也太远了，你加沙发。对，我会建议大家呢，尽可能的贴近椅背，然后舒服的，但是注意了，手可以抓一下椅子的两侧。你在背贴着椅背的时候，肚子是不可以往前挺的哦。所以我要检查一下，肚子是凹的哦。昌明哥肚子要收一下哦，收不起来，收了。所以呢，有一个方式，你可以把你的尾椎往前滑一点点。然后叹一口气，所以腰是不是就有舒服的感觉？有。然后两只脚呢，男生可以打开双脚，就是让你的脚跟脚尖是外八，对，就是一个很 man 的姿势，可以打很开就对了。对。然后女生以双脚并拢，脚跟跟脚尖合起来，然后让你的脚掌往外踩出去，以你的脚跟脚掌都不会离地，就晨曦再回来一点，走回来一点。好，停在这个位置。现在呢，把你的左手伸起来。对，然后伸直你的手臂，让你的手腕搁在右脚的大腿外侧，然后一样停在这里，有很慢的速度，右手轻轻的抓住椅背，可以固定好，然后让你伸直的前手，左手往前离开，停住，身体再往右边转，脖子软软的垂下来，这样就可以了。有没有感觉到你的臀部、后腰还有你的上背都被慢慢的一节一节推开了，然后呢，靠着你的腰部的力气，把你的人慢慢的往你的右边继续的转，对，然后脖子都软软的垂下来就好了，这样子就可以，直到你的腰部有伸展的感觉，肚子也有往上提的感觉的同时，就慢慢把勾住椅背那只手放掉，一样，我们都要先找到支撑点，两只手推膝盖。再把自己慢慢的推回椅背上，放松，这样子就可以了。所以我们在睡觉前如果做这个动作啊，平常呢办公室坐久或者是久站的朋友呢，都可以在睡觉前做这个动作，因为你的身体就会很舒服的伸展开来，就会比较好睡。哎，而且也把我们的水气、水肿顺利的把它消除掉，对，排掉了啊。好，谢谢 Kimiko 老师。好，借由 Kimiko 老师的运动，我们稍微消完了之后呢，消了一号了哈，再加强一下，利用食物吃下去，哎，又有饱足，但是也消水肿。哦，小可，我之前就是，反正除了黑咖啡这种比较不健康之外，我之前有吃过，因为怀孕嘛，所以那时候去中医吃的时候，中医师就叫我吃。买煮红豆水，我就到附近一家中药材店去买，然后我就跟他讲说我要买消水肿，我要煮红豆水。他说那你要哪一种红豆？我想说红豆不是都一样吗？他说没有，有分哦，你要哦，你要如果是要消水肿，他就看我怀孕嘛。他说如果你要消水肿的红豆水的话，那你就买赤小豆。赤小豆，赤小豆是什么东西？它真的很小，它真的比红豆小很多，然后它比较红，嗯，一般我们的红豆比较没有那么的红，它是真的很红的那种猪肝，深猪肝红色，好像有印象，对，
结果我回去煮的时候，我发现它真的厉害耶，因为它真的久煮不烂耶。一般我们买的红豆啊，因为我们喝红豆水是必须要放等它的那个所有的那个淀粉都沉淀下去之后，你光喝上面的水。但是买赤小豆你完全不用等，因为它完全都没有破。嗯，然后但是水还是有煮出来一点点那种铁的颜色，一点点铁的颜色。然后它就是真的贵大概红豆的三倍。其实红豆跟赤小豆是不同的东西。